大家好，豆壳。今天呢，咱们来聊一聊 House as a System， 这里边会有很多的信息，会颠覆您之前的一些认知。空调不是越大越好。我们在建房子的过程中，经常遇到一些客户，他会说：“你一定要给我装一个大一点的空调，制冷效果好。”现在家里的空调转1-2个小时都不带停的。如果您也这么认为，我想您掉进了误区。在暖通设计的时候，除了进行能量计算，一些设计师还会注意空调的功率匹配，因为在运行的过程中，室内空气透过这个蒸发盘管进行循环，把冷气带到房间里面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室内的热空气呢就会在蒸发盘管上形成冷凝水，这一个过程也是在除湿。另外一方面，大空调这个频繁开机，这样呢对机器设备反而不好。此外呢，开一会儿冷下来马上就停了，我们的身体也会感觉忽冷忽热的，还不如小设备慢慢来，身体感觉更舒服。如果您地处热带，选择小功率的冷气机，在满足使用的情况下，反而可以更好的达到除湿效果。在热带地区，一般很少有人会装加湿器，而在加拿大，我们呢一般不装除湿机。在夏季 ，HRV 把室外湿度很高的气体带到室内，空调扮演了除湿机的角色，来平衡室内的湿度。因此呢，选择一定功率匹配的空调相当重要。很多房子大夏天的，地下室的温度很低，2楼的温度呢很高，这不一定是空调的问题，有可能是大天窗或者呢管道设计的问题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的视频，大天窗会呼吸的痛。另外，对于独立屋来说，在多伦多很多的房子都会出现这种情况，那就是冬天2楼很暖和，但是地下室很冷，而到了夏天，空调一开，地下室很凉，2楼很热。对于2-3层的房子来讲，夏天和冬天都需要对出风口进行不同的调节，来保障各个房间的温度均匀。一般呢，我们会在冬天把地下室的出风口开到最大，因为热空气上升，地下室是最薄弱的环节。而到了夏天，把地下室的出风口给它关小，让冷风从2楼吹下来，因为冷气下降。此外呢，根据房间距离机房的距离，对出风口进行大小调节，来保障各个房间的风量输送的比较均衡。说到这儿，不得不提一下，在市面上一些好看很贵，但是呢不实用的空调出风口了，比如像这种实木的空调出风口，只是摆设不能调节，它还真不如 Home Depot 最便宜的那些，既可以调节大小，还能调节这个出风的方向。说到这儿，有些人会说了，通风管道里面有 damper， 就是挡板，可以调节出风。在你没装修地下室之前，您可以调节，但是一旦你的 drywall 把它给封上了，从管道里面调节就很难了，因为它是拧紧的。如果你把它拧松，还容易产生噪音。HRV 在控制方面这些年呢进步了不少。基本款的 HRV 一般可以分为低速和高速2个档位，你只要开它就会不停地转，再加上湿度控制，如果室内湿度大了，转的速度呢就会更快一些。有些型号可以设置分时开机，比如1个小时转20分钟或者40分钟，还是一直的转。还有一些可以根据湿度的设定来起到除湿的效果。更高级一些的型号可以有程序控制，风速分为多档，根据自定义的湿度、时间和不同的需求来设定房子里面的新风循环。因此我觉得新房子新风这一部分钱不要省。负压 Make-up Air Unit， 我之前的视频大功率油烟机的危害里面就提到了 Make-up Air Unit。 毕竟当室内大功率的排风扇、油烟机运行的时候，很容易给室内造成负压。如果周围的土壤环境里面有冬气，负压呢就容易把地下的冬气引入室内，
而冬气无色无味，不容易被发觉。目前这一部分绝大多数的房子都忽视了。虽然建筑部门都极力的推行房子的气密性，但是对于 Make Up Air Unit 这一部分却是模棱两可，也很少有地方在强制执行。不少人觉得新风系统在油烟机运行的过程中可以解决负压问题，这个呢是不对的。因为不管是 HRV 还是 ERV， 它都是一个 balanced system， 进气和排气是平衡的。在油烟机运行的过程中，没有额外的气体补充，它不解决负压问题。你可以做一个简单的测试：当你的 HRV 在运行的时候，当你的新风系统在运行的时候，如果家里的油烟机开启，你尝试打开或者关闭入户门，如果感觉到很大的阻力，这说明油烟机开启的过程中产生了室内负压。毕竟油烟机起步就是300多 CFM， 大的可以达到1200 CFM， 而新风系统一般也就150个 CFM， 远远达不到补风的作用。在我看来，补风系统 Make Up Air Unit 也是很重要的。毕竟负压带来的危害不仅仅是冬气。如果您的室内采用的是泡沫保温，一般呢它是由2种有毒的化学物质起反应而形成的，负压就有可能把深藏在里面的有毒气体吸附出来。有些房子一开油烟机，强大的负压还会导致排水管咕咚咕咚的响，这个呢其实是把排水管里面的臭气给吸进来了，而这里面很有可能就易燃了甲烷，还有一些这个病毒或者细菌。说到负压，咱们不得不再说一下烧柴火的壁炉。在加拿大很多房子里面都有烧柴火的壁炉，豆壳也很喜欢。圣诞夜这个烧着壁炉，听得噼里啪啦这个木材燃烧的声音，那叫一个温暖。但是呢，越是密闭性好的房子，烧柴火的壁炉问题就越大。不少的新房子烧柴火的壁炉基本上就是摆设，根本就不能用。对于老房子来说，它本身7漏风8漏气，进气一般不需要考虑，底下做好取炉灰的地方就可以了。但是对于新房子来说，因为它的气密性很好，没有足够的地方来补充新鲜空气，如果还是按照传统的做法来做，一烧起来反而容易倒枪。所以新房子在做这个烧柴火的壁炉的时候，一定要做一条单独的进气管道。大家买的新房子，如果看到壁炉的边缘有烟熏的这个痕迹，建议您少用，这说明这个炉子在燃烧的时候产生了负压，一些烟倒枪进来了。烧壁炉的时候，如果烟倒枪进来，千万不要开排风扇，这样会加剧倒枪。最好的做法是开窗，补充新鲜空气，减少负压。此外不少人在选购卫生间排风扇都喜欢选用大功率的，希望抽得快一些，这其实也是个误区。选卫生间排风扇几十个 CFM 就够了，关键是静音。我们选择卫生间排风扇的目的是除湿，以及给卫生间排气。一个小功率的排风扇配合一个延时开关就够了。不管你选用多大功率的排风扇，如果洗完澡以后离开卫生间就马上关掉排风扇，那么卫生间就很容易发霉。毕竟地面上的水分蒸发也是需要一定时间的，因此延时开关必不可少。如果选择小功率的排风扇配合延时开关，既可以减小负压对房子造成的健康危害，还可以有效的除湿，防止卫生间发霉。如果一般上厕所，可以设定一个5分钟延时，淋浴设置20分钟延时，这样可以有效的解决卫生间的发霉问题，花钱不多，效果还好。这些经验都是我在工作和生活中进行总结的，希望对您有帮助。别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，让我们一起帮助更多的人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